今天很紧张啊。静静说他紧张到一下都死了。社长来了，社长来了。完了，这很坏。再加10。这两个是给什么鬼东西？哇，好漂亮啊！哇，很美丽。嗨，我小静。嗨，我是开车不死大。又开车。我最喜欢开车。我们今天要去一个特别的露营。很紧张的露营。第一次参加110丈的团露。我们小哀呢？小哀是我吧？你还好吗？我可哀也可不哀，我可哀。小一啊。我是都可以啦，就是有人跟我讲话，我就跟他讲话。啊，废话，我也是啊。不然嘞，不然跟我讲话，我不跟他讲话。对，就是要有态度。这么坏？我要有态度。今天要去的是在南投仁爱乡的川中岛露营区，是落羽松秘境。好紧张，紧张啊！紧张啊！刺激呀！我会想说这两个怎么跟原本长不太一样哦。然后啊，我还没戴那个帽子。对啊，我们本体帽子都没戴。忘记了。我们到了川中岛，你就已经看到满满的落羽松。听说很多人都在前一天夜冲了。会不会很慢 ？Hello， 你们是 A11 吗？11。早安。哎 ，Hello， 太素了，素到爆炸。你们昨天就来了吗？啊，昨天就来了。哇，但是下雨，下大雨。哇，还好，还好。但我们搭上游泳池也不错，没下雨啊，真的啊。你们弯进去，然后反正我们是在最顶那一排，最后面啊。它可以停在后面吗？对啊。OK。那一排只有你，所以还没来。小心。开心。那这个给你们，这是你们那个联谊小贴纸，然后这里有摸彩券，然后下面有纹身贴纸。然后进去会有人带你们到你们的营区。好，谢谢。我们到达的时候，时间是9点半，已经是满满的帐篷。大家昨天就来夜冲了，有够嗨的啦！啊，好，谢谢。是只有我们可以通吗？他说只有 A 我们的呀 ，A 剩我们的。我们刚到，渐渐很紧张啊。都到了，是不是只是我们？对对，很紧张哈。哎，早啊！老板你好，有需要帮忙吗？啊，不用。OK， 好，感谢。因为有110丈，为了防止使用电热毯跳电，所以我准备了2.4度的行动电源。我们刚刚进场拿到的，这是 Vanless 与绵月联名的记忆枕，里面有附抽奖券和联谊活动的贴纸哦。这个是什么东西？我现在是 A 区，然后我们要去跟 D 区的人合照交换贴纸，然后交换3张以后3张就可以换一个赠品。什么赠品？好像很厉害。多厉害？就是如果不厉害怎么办？哦，你知道哦，我不要讲好，我不知道。等等你就很惊讶。好啊，你大概看一下。大的枕头哎。难怪这个都抢不到，因为很多赠品了。对啊，有人就是为了它的限定款。哦，好像不错哎，好像更厚实哦。2用，这样不错哎。把屋里那个布，
被大会召唤到舞台前集合喽。对，是你我要说怎么叫他呢？我说他叫不死大，他说女生呢叫肥吗？叫费特也可以啊，我可以。我在你们中间好。好，来，好，有分边。看到很多厉害的创作者，我们决定一个一个去拜访。我们有看你们的影片，你们很会讲话，我们两个超级不会讲话。等一下呢，我觉得很厉害。我们的大阪，你们在哪一区啊？我们在 F 区，然后我们的申花单位，好，比较远那边。台湾が大好きになりました。我去年在这边玩得很开心，所以我现在真的非常的喜欢台湾的各位，真的非常谢谢大家。太扯了！你敢信日本的社长这么年轻吗？他还带了他们的产品设计师来。九成大哥，等下可以跟你合照吗？你好，可以跟你合照吗？初次见面。你好，你的东西很棒。谢谢。我们都太好玩了。你们流量超好。要扣他。1、2、3，谢谢。好，不好意思打扰你工作。不会了，好，再一张，谢谢。谢谢前辈，看不到你可爱的老婆，可惜了。大小孩没啦。对啊，生病还行吗？你说身体部分吗？对。我们他昨天跟我说你突然改成夜冲，所以是一个人单飞很爽。夜冲。原本他说你因为老婆不能来啊，然后反而很开心。这很坏。我说，他把改夜冲，他是不是很开心？就是开玩笑的。我没有在开玩笑，是真的。没有啦，我们本来就要夜冲啊。好，不打扰你了。前辈。整个露营区里有很多的餐车，吃的喝的都有，生刷、雷雕、喷漆涂鸦可以体验哦。带你们快速逛一圈。然后我们要先买什么呢？当然是先喝饮料啊。大毛跑去买甜不辣。我就甜不辣控啊。静静有准备，如果有认出我们的，就给他一些便宜的东西。这一个一个包装比较方便吧？对啊，喵嘎糖。试试看看。对，他怕说送人家会难吃，就是这样。好难吃哦。说这两个是给什么鬼东西？应该不错吧？可是哪一家出的？你说难吃就完蛋了。什么爷爷的？爷爷。樱桃爷爷。很有多少吗？是偏咸感。OK 啊，我觉得可以过。好，发饼干去，然后一个人都认不出来吗？那刚刚认出来了。找不到啊，等一下再找一下。这里都是。那走过来。OK， 等下很尴尬。放在旁边。偷学，跟前辈学习。停歌。这给你。谢谢，来了。不要。还是。还要帮他修脸哦。好烦啊！你有吗？有，一定要了，不然我会死，我会死无葬身之地。很烦哎。小金与他的好小伙伴们，对我是旁边那只猪。不知道。然后给曼曼还有大发还有平哥。谢谢。哇，叫我平哥哇，叫我小婷就好了。小婷哦。拜拜，谢谢你们。静静说他紧张到一下都死了，好恶哦！怎么敢讲这种话？你怎么敢说这种话？太紧，是有多湿？超湿了。我要这个。好啊。它是黑色的。所以你原本有看过？有啊，我有看记事本的餐厅。老板，我可以拍一下吗？好啊。Stainless 的充气床垫，上次是用了他们的行军床跟保暖毯，
等一下来试用看看。你好，贴纸是 A 还是 B？ 你们贴纸是什么 ？A。哦，他可以给你们贴吗？可以啊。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啊，好好好。刚到吗？我们早上才到的。哦。对啊。你愿意露脸吗？因为我们是 YouTuber。哦，真的吗？哦，好，对，我们好抱歉，我可能比较少。没事没事没事。再加1。好，谢谢谢谢，不会，谢谢。耶，集到一个。这个打开以后啊，它就会自动充气了。这个已经浮起来了，然后这个刚刚我们忘记把那个头打开，所以其实就看得出来有差，但它慢慢再冲起来了。社长来了，社长来了！完了，我们都还没用好。真的。哇！我们没有多久。我们是第一次来参加我们的团练。对，我们第一次。你觉得怎么样？哦，很紧张。很紧张。就那个，他说他也很紧张。真的。我是很喜欢黑色的。对啊，我们喜欢黑色的。行军床跟那个都是 stainless 的。对啊。要先拍个照。好啊。好，我们跟边对，因为我刚好有在录。有。那边。哦，no。客人在中间。哦。要 pose， 手交叉，然后一只手这样合起来，然后要甩，脸要甩。好。对，要走一种帅性风。帅性风。嗨，耶！耶 ！Thank you。今 YouTube やってます。mini YouTuber。对，他们说你们会变红的，有人。一个 Q 对。所以我得一个 Q。啊，这就是我写信给你的啊，就是我，因为我是我们老板的秘书啊。7万7000回生。北海道我讲。好看到。すごい。mini YouTuber。但是你们厉害。Thank you。谢谢你们来。然后我们在一起，我们会喝酒吗？可以小酌一下。好，真的 OK。好，对，谢谢。好黑哦。黑色的臭豆腐。感觉真好吃，好脆哦。好脆。吃饱了吗？吃饱了。在一个旁边而已。后面那一张。哦。你是 Air 啊？哎，不是，这不是。他的是 Air 啊。我是 Air。那应该饱超多。很饱啊。超饱的。真的蛮好笑的，这样的联谊活动可以让我们聊起手机，真的是什么都可以聊呢。顺手。好，谢谢。D 区，对，还剩一个。我们去 D 区，A 区吧。我们是 A 区啊，我们要去 D 区啊。哦。他们有我们的贴纸啊，我们有他们的贴纸啊。哦，凶巴巴。傻逼。哦，好多人在看哦。哦，凶巴巴。录一下。啊，换贴纸。谢谢。耶。方便上镜吗？可以。好。放这。然后我们找到了。耶。我们刚好剩一个。哦，你们还有一个。对啊。来，要拍合照啊！啊，对，好。来当1、2、3 ，OK， 好，谢谢。我们集满了，集满3点了。我们等下2点就可以召唤神龙。有人知道七龙珠的梗吗？应该没人知道吧？现在还是很有名啊。你确定？确定啊。你们不还有卖挂包？真的。现在还有烤鱼。烤鱼耶！哇塞，烤鸡耶！要买一个盲袋，盲袋。盲袋。可爱。好。这样可以。好可爱。哇，蛮可爱的。对啊。没关系，盲袋就盲袋。OK， 谢谢。好，这个是巴斯克的话，可以看你想要的硬度。好，谢谢。
买到了。这个甜点的老板娘有够夯的，大家都围绕着她。人类到底在忙什么？感谢感谢。你们在哪边？我们在隔壁黑色那个。对啊。是那个波斯达吗？对啊对啊。嗨，你好你好。见面。你好你好。然后大家一起努力，一起加油，一起聊一下。OK， 应该80几了吧？对。对啊，我70，老人，40岁了，40岁。那我完全看不出来。没有，我们都美肌耶。好烦啊！好巧，大家都是。好，不打扰你们。没关系，不会打扰，我们先乱晃一下。打扰你们。好。集满3点了，来换赠品。你家好像服务生哦。你的酒来了。好，谢谢。刚刚集满3个贴纸，拿到了赠品。那它的作用是干嘛？它是行军床桌板。哦，所以行军床变成可以放东西耶。对啊，就是床头或床尾可以放东西。好，这样插进去，这样子它就可以在床边放一个手机啊，然后手表，里里扣扣的东西可以放在这里。放啤酒什么都行。那今天拿2个赠品哎，怎么这么爽啊？赚翻了，赚翻了！难怪大家都在抢团路。对啊，他们是要抽签的。而且晚上还有抽奖。对耶，还有抽奖哎，真的赚翻了。哇！渐渐饿了。不是我吧？也不知道怎么可能是我。哦，你是不是看不起台北甜不辣？没有。我每次吃甜不辣，他就说，好 ，OK。没有，我可以吃米血啊，跟菜头，对。他每次甜不辣都一定留给我，可能半天一口都不吃。他看不起台北的甜不辣，就没有必要不用吃啊。我赶快手压上去。会不会挡到他？你都怎么皱掉了？皮皱皱的。哎，中奖！来我的小俊那一段。一个就可以了。好味的哇，真的啊，很好吃哦。谢谢。我们是第2次啊，第1次都还没剪出来。第1次还没剪出来。那个代购店老板的这样子。哇，好酷哦！想要代购的话可以。这个吗？好帅哦！对啊。哇，你是不是不敢进去？我当然不敢进去了。还不好就要一直倒哦。不用。我们都还没喝醉，镜头就先喝醉。OK， 差不多。哇塞，我们蹭到酒了。应该差不多。我们第1次在别人的帐篷喝酒。我们哦。啊，感谢。谢谢。你先偷喝一下。那有冰块更好，但我们没冰块。哦。很久。蛮浓的。看看形容词有多少。我们超级不会讲解那个词的，一定说好吃，好喝，蛮浓的。等一下他们会不会被延上说你去别人家喝酒要蹲着？对啊，我们被延上。对的，最好是。我们被延上，是他们被延上，是他们被延上。可怜呢。没有，是我们自己没有拿椅子来，我们不要打扰别人。谢谢 JR Camping。对。要谢谢就直接干掉。干掉啊！那我应该晚上要被洗憨了。洗憨了。
哦，挺浓的。哦，真的假的？浓的。没有啦，因为我们真的很多，喝到10泡就说，哎呦，怎么这么浓？哦。可是好喝，真的好喝，我蛮喜欢。哇！晚上真的很有氛围，好想要带你们这样走一圈，但是怕影片太长，你们看不下去。完了，哎。来，快点，来，帮你抓一点，帮你抓一点。我没有，谢谢。上山甜甜，这很高级耶，很高级，价格也不便宜。那马卡龙呢？但是很热卖哦。对啊。这是盲盒。盲盒就是不知道有什么。对，还拿给我。可以吃啊，然后配饮料。它原本是冰冰的嘛。很好吃的，不会太甜。他们好像是有减糖。哦。他们家。大奖是什么呢？不知道。帐篷吗？来，掌声不要断，就接不应该会吧？会吧？会吧？会抽中吧？会吧？会抽中吧？会吧？会吧？抽中吧？好 ，OK， 谢谢。好，来再来，猜你的不锈钢餐具塞入。哎，这人生高点哎！1、2、3，10万订阅，望你皆成。鱼哥再抽一位把我们圈出来。一次，有来了吗？来了吗？你是黄杰林吗？只需要厕所。原来是喂。今天爬入大成功。做。来，48，威士忌。他一定不敢喝。我觉得你们要喝一点才睡得着。我马上没喝过40对不对？要喝掉。我没看过他醉。那你要不要做？你今天累一整天，你今天累一整天嘞。进别人的帐篷，然后不能，我该怎么做？没事啊。他等一下又要出去了。因为他们2个做得好好的，来，那个叫做下杯，下杯就是一口的意思。你可以醉，我不行。就是下掉。你可以训练。可以训练。好期待哦，好快乐哦。他在喝茶。我觉得哇！不死大幸灾乐祸。恐怖。因为我平常没在喝酒的。真的没听过。刚刚是谁给我们的啊？一步一手吧。一步一手，一直在喂我们吃东西。康康先喂我们烤橘子跟栗子，冷冷的天吃烤地瓜。是烤地瓜。感谢喂食。我们觉得加了充气床之后更好睡了，纯粹裸床或加毛毯也是很推荐哟。乱录。早啊早啊。好啊。没关系。不用，可以。爸妈。好复古的饮料。
这是你们的，好了。好，谢谢。可怜的我们要提早撤收，因为还要回三重拍摄呢。谢谢大家收看。